北股市昨天是大跌了273点，把大家给吓坏了。但是股市热炒店告诉大家，别担心，因为呢，这个应该是假跌破真洗盘，果然今天的台北股市马上就大涨了361点哦，一根长长的红 K 棒把昨天的跌点全部都给吃掉了。所以好朋友们，看节目做股票真的好轻松，赶快把股市热炒店的频道订阅起来哦。那么在这一波大盘反弹的过程当中，股市热炒店也知道大家在选股上面可能左右为难，不知道该选哪一档才好哦。所以呢，我们也帮大家挑选出来了好几档哦。这个反弹走势当中会越弹越高、越弹越强的股票，那么他们都具备了相同的条件，也就是5月份的营收是年成长的。另外呢，在最近这3天，投信都是持续的站在买方。更重要的就是他们的股价已经领先大盘站上了月线。好，那么想知道是哪几档股票吗？务必要订阅股市热炒店的频道，同时收看今天的节目到最后哦。股市热炒店投资不断线，大家好，我是代理主持人德瑜哦。好，那么我们今天呢，先赶快请出我们现场的来宾，也就是我们的林玉凯分析师。玉凯老师好。德瑜好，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老师啊，昨天呢，台北股市是大跌了273点，不过呢，今天马上就涨回来了哦，涨了361点，把昨天的这个跌点呢，全部都给吃掉了。那也正如我们在节目当中所告诉大家的，这个似乎就是假跌破真洗盘哦，所以呢，看节目做股票真的非常的轻松，也邀请所有的好朋友务必要帮我们的这个股市热炒店的频道给订阅起来。那么现场呢，在这个荧幕上头也可以看到有老师的这个 Light。 好，那么想要跟老师进一步联系的话，也可以加入老师的 Light 哦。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这个主题了。好，我们今天的这个主题呢，就是假破底真洗盘。但是哪些个股啊，在这个反弹的过程当中，会是越弹越有利呢？今天股市热炒店也帮大家筛选出来了好几档这个越弹股价会越往上的个股，想要知道是哪几档吗？务必锁定节目到最后啊！另外，航运中箭了，发生什么事情呢？火烧连环船呐！今天请林玉凯老师来帮大家说个清楚，讲个明白。先看一下今天大盘的走势，我们可以看到呢，今天大盘是涨了361点，把昨天的这个跌点全部都给收复了哦，开低走高这样的一个表现。电子、金融、产全都有表现。在加权股价指数的部分呢，是收在15728点，上涨了361点，这个涨幅有2.35%。成交量呢，比昨天稍微少一点点，2390亿元。这个量会不会是大盘继续往上攻的一个小问题呢？待会来请教老师。在柜买市场的部分呢，可以看到今天收盘是191点，上涨了4.72点，涨幅2.53%，成交量有520亿元哦。好，在三大法人的部分，哇，太棒了！三大法人同步站在这个买方，买超的总金额是265亿。来看看外资今天的动作，外资的买超是群创、兆丰金、开发金、第一金、长荣航。那么卖超的部分，联电、阳明、东和钢铁、友达还有文业。投信的部分呢，投信买了联电、阳明、东和钢铁、文业、台塑。好，这是不是有一点这个对做的感觉？那么卖超的部分哦，果然看到了群创、兆丰金、新复发，还有中钢以及亚泥。那么接下来就进入今天节目的重点喽，请教我们的凯哥玉凯老师。我们昨天讲说，大盘似乎有一点假跌破真洗盘的感觉，对，果然今天就把昨天的跌点全部都给收复了哦。那么面对今天这样的一个盘势，您怎么观察呢？好的，我直接先给大家结论了。其实今天的行情呢，我们可以先定义为它有非常大的可能性就是假跌破哦。对，我们直接给结论了。好，那假跌破有几个原因哦。首先，我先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哦。是，首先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昨天那根长黑 K，大跌破底的长黑 K 很长很黑，对。可是今天呢，一根长红 K 完全
把那根黑棒给吞噬了。对，因为其实坦白讲哦，如果说是一般的弱势反弹，照理来说，它不会去把昨天整根黑棒都吞噬，它是从头到尾全部吞掉。对，所以今天的高点是在昨天的高点之上。是，对，那这是一种强势反弹的表现。那再者，我们可以看到，在昨天大跌破底的过程当中，其实融资是大减肥的。融资大减肥。对，昨天融资余额减码了将近要90亿元。这样身材够好吗，老师？这样身材大概可以跟我一样好。对，那其实也是这一波大概算是最大的单日减码了。那其实融资有稍微的做了一些沉淀，我觉得这对未来的行情来讲也算是一件好事。是。那到最后呢，我再分享给大家一个题材是。未来5个月其实行情是非常有表态空间的。因为即将要选举了。未来5个月，也就是差不多一直到年底喽。对，我们今年的9合1大选是11月28号。对，那距离现在差不多就5个月。是。那德瑜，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印象2年前，就是那个2020年的总统大选。我幼稚园那个时候。幼稚园的时候，我想说清末民初是吧？好，2年前。好，2年前的时候呢，因为其实当时这个总统大选嘛，那我们现在执政党拼连任。那我记得当时呢，大概约莫是2019年的5月份到8月份，其实台股是属于一个很震荡低迷的状态。是。可是呢，到8月6号，台股在那一天创下了近半年的低点之后，开始一路往上攻。一路往上攻大概一路攻到就是1月初。那当然在选前的2个礼拜有稍微做了一波震荡。可是最后1个礼拜，它又力挽狂澜，又往上拉。所以跟选举有很大的关系。其实跟选举是有关系的。那跟选举有关系，当然我们不能很武断的这样子的去论定。但是我再提供一个这个线索给大家参考。好，其实就在1月11号投完票之后，没过几天，台股从12000多点崩到8523点。哎呦，对，其实这个是有一些想象空间在的。对，如果当中没有一些我们讲潜移默化的操作的话，其实不见得行情能够走得这么微妙。好，对，老师，那我这边有一个题外话想要请教您一下，就是我们知道说台北股市其实是一个跟国际股市联动蛮密切的一个市场，那美国也要选举了，是，好，也要期中选举了，所以有没有可能美国跟台湾是同样的一个状况？因为选举，所以对于股市必须有一些这个拉抬的效果，所以美股也可能跟台北股市是有一样的这个发展。我觉得多多少少一定会有一些政治上面的拉抬效果，但是我必须讲如果说以政治力的拉抬效果来讲的话，台湾确实会比美国还要强一些。因为现在民主党拜登总统，他最大的罩门在于今年的通膨居高不下。真的。对，那其实我们看到这个通膨，其实在核心通膨率它是往下走的。但是唯独在这个石油就是能源的部分跟粮食的部分居高不下，仍然是往上。对，油价很高。但是这偏偏就是拜登比较难以去掌控的部分。那他现在计划要免征这个汽油税似乎也是往这个方向，也是往这个方向在做努力。因为对他来说，他只剩4个月就要选举嘛。但是其实呢，我们知道说，美国它其实是全球最大的产油国，是。但是美国的石油命脉比较大的部分把握在共和党身上。这个是他现阶段对比较难以施展开来的部分。那以我们台湾来讲的话，其实的确啦，我们的执政党比较会选举。对，但没有所谓的好坏，就是说他比较懂得选民的心嘛。那我们也能够趁着这个机会看到台股的一些获利的这些转机，我觉得这个对我们来讲是好事。对，可是的确，如果说我们从2020年的经验可以得知大概在选前的5个月就开始慢慢的会有一些刺激股市上涨的一些那个我们讲这些效益出现。好，那老师，如果这一波真的是假跌破真洗盘的话，那您看大概它会反弹到什么样的一个区间，什么样的一个位置呢？好的，因为其实今天的虽然说是有一个很强势的反弹，但刚刚德瑜有讲到一个重点，是美中不足的是成交量稍微差了一些，比昨天稍微少一点，对比昨天稍微少一些，但是美中不足的地方，那其实我们在未来的3天会有一个很关键的观察指标在哪里？老师，在这条桃红色的线。好，桃红色月线的部分，月线的部分，对，那我们可以看到，目前来说的话，它的日 K 棒已经把昨天那根日 K 棒完全吞掉了。现在差什么？周 K 棒。对，我们可以看到上个礼拜的那根周 K 棒也走得非常难看。因为它的最高点刚好就是在跌破月线的第1天。是。对，那换句话说呢，其实上个礼拜的周 K 是整个开高走低，一路往下的。那现阶段台股距离月线的位置约莫是400多点。
那所以我们还可以给它，今天星期二嘛，对，星期三、星期四、星期五有3天哦，400点加油喽！对，只要站到月线之上，等同于是把上个礼拜的那一根黑 K 棒也是完全吞噬掉了。哦，那其实会有比较中期的反弹出现。是，对，会有好，我们期待大盘加油喽，3天400多点哈。好，那么当然接下来我要请老师带大家观察这个。叫做融资维持率，我们通常来看130，我们说融资维持率如果低于130的话，你可能就会接到电话喽。好，hello， 可能要稍微补一下钱了。对，好，那我们帮大家筛选出来，统计到昨天为止哈，这个融资维持率小于130，而且量大的前10名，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个就是万海了，是好，就是我们的这个货柜三雄。那么讲到货柜三雄，最近我觉得消息有一点错综复杂因为呢，这个航运龙头叫马士基，是他说8月份航运的这个运价好景不在，也就是8月份可能就不会那么好谈啊，不会那么好赚了。但是我们最懂海的男人，我们台华的严董他说，不可能啦，爱到年底啦，想不到晚年，因为好，那怎么看呢？我们是不是从这个线图来观察？好的，我们直接看这个货柜三雄走势。好，先看阳明好，因为其实阳明今天算是货柜三雄当中唯一一档有破底的股票。对，不过其实也相对来说，它前阵子的跌幅比较轻一些些。如果我们再往后面看的话，其实相对来说，长荣跟万海的跌幅都比阳明来的再深一点哦。好，那这边我提供各位一个想法。其实我们光是看走势图，你大概就可以知道说，第一个。它反弹是没有什么力道的，是因为今天台股它是把昨天的整根黑棒全部吞噬掉，非常强势的一个。对，可是货柜三雄没有任何一档有做到这样子的一个动作，对，表示说它是弱势反弹，这是毋庸置疑的。再者，不论是马斯基说的对，又或是严董说的对，是，其实他都在示警的，未来也许是2个月后就不好了。或者说再让你撑一下，对，6个月、8个月以后就不好了嘛。总归来说就是不好。其实当一档股票没有了展望，其实也就没有什么太大的期待空间。因为我们都讲说买股票，其实买的是未来的一个产业前景、产业的发展性。那老师，如果说投资朋友手上真的有这3档海王子的话，你会给大家什么样的建议？我的建议仍然是换股。因为的确德瑜刚刚有讲到说，现在无论是在钢铁或者是在面板、在货柜的部分，其实他们都已经接近了融资追缴的一个边缘，都快低于130，对，其实全部都低于150%嘛，所以说其实都已经在边缘了。那如果说真的再跌一些，追缴令给它杀下去，其实会有股价筑跌的效果。哦，对，所以我会建议各位，现在是属于风险意识要非常高的时候，一旦状况不对，宁可随时拔腿就跑。是，我们求个安全啦。是的，这个虽然说这个赚钱呢可能要担一点风险，但是我们尽量把风险压到最低，把利润放大，这个是我们所要追求的一个目标。当然，股市热炒店知道大家的心声哦。这一波反弹到底接下来哪些个股会越弹越高呢？我们说有比较不好的哈，比如说像货柜啦，像这个钢铁啦，面临这个融资追缴令，但是也有一些个股它会越弹越高。好，来，我们帮大家选出来了这5档，那么我们先把条件讲一下哈。这5档呢，必须要最近3天投信都是站在买方。那么另外呢，当然它的这个股价领先大盘，站上了一个这个月线啊，这是非常强势的一个表现。另外5月份的营收必须要呈现了年成长，好，这是选媳妇的3大条件。好，接下来我们的一档一档，请老师就线论线带大家来看哦。首先看到的是1560的中砂，今天收在涨停的位置哦。好的，中砂非常不得了，因为今天还是以涨停做收的。是，因为其实以中砂来讲，最近这一波的走势，你可以看到它沿路的这条季线，它是守得稳稳的。对。那刚刚德瑜有讲到一个重点，现阶段选股的一个先决条件，一定要强于大盘。对。台股是刚刚跌破月线，现在尝试着看能不能在这个礼拜去收复月线。可是如果说以个股领先能够站在月线之上的这些股票，就值得关注。那当然，中砂其实以今天的表现又创新高来说，这已经是毋庸置疑，它就是一个强势股的代表。对，那我们再往下面看，好看下一档哦，2049的上影，这是工具机的部分吗？是的，其实，在工具机的族群，它已经闷了很久了。对，它其实已经闷了1年半。
对，那其实是受惠于整个上海的解封，以及中国大陆准备要拼基础建设，其实工具机的族群慢慢有起来。是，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大概在前一波已经顺势站上季线以及月线之后，算是正式的扭转它的趋势。所以说这一波的趋势也不会这么快结束。对，那刚才有讲到一个重点嘛，就是说，我们选的股票还有一个条件叫做是年成长。对，5月份的营收是年成长。对，那就表示说5月是还在封城的这个阶段哦，它都能够年成长喽。那现在如果解封了，照理说它应该那就疯了，解都疯了，对不对？解都疯了，我把头发弄乱。对，可能6月、7月就会更好，所以它是有期待空间的。好，来我们看一下下一档，这个应该是自行车吗？对，没有错。那其实自行车我觉得很有意思。前阵子最强的是车用零组件，然后到后来三洋工业有一点偏Autobike的概念了。现在呢？来到脚踏车了啊！今嘛是安那愈来愈世代，愈来愈环保的。对，我觉得有这个意味啊，就是说，当疫情慢慢做解封之后，大家好像慢慢愿意走出户外，要去运动，对，运动与人群接触了嘛。其实它也是相对有个题材，而且它在这一波底部算是打得还蛮稳固的。其实美利达也可以来做一个留意。是，好，既然走出户外的话，护眼非常重要。我们来看一下大学光。对，好，大学光其实也是符合题材的，但重点就是说这一波其实在光学股的部分。走势也算强，其实光学股也闷了好一阵子了，可是这一波它也算是领先大盘站上月季线的股票，是尤其是在大学光的部分，我觉得可以来做一个留意。好，下一档呢，我个人觉得它一直要占据台股的版面是谁呢？1605的华兴。好的，华兴我必须讲，它真的是这一波走的比较不简单。因为除了说它在4、5月就已经领先冲一波上来之外，其实你看到它就是维持一个高档不坠的姿态。可是当然这一波它也有做过一些修正，反而在华兴的部分，我认为大家稍微谨慎。为什么要稍微谨慎？因为毕竟它跟其他几档比起来，它的位阶已经相对偏高了。等于它之前在大家比较弱的时候，它已经先涨了一波。对，它已经先涨过一波。然后所以说现阶段比较有可能会被获利了结。当然现阶段我们的观察指标先放在季线的部分，是季线能够守稳，或许后面还会有表态的空间。好，这个是我们帮大家筛选出来了哦，包括了1560的中砂、2049的上银、9914的美利达、3218的大学光，还有1605的华兴。好，那么在这一波的这个反弹走势当中，他们都有可能越弹越有力，越弹越强哈。但重点是怎么样操作，这个就非常非常的重要喽。欢迎大家赶快订阅股市热炒店的频道，跟着我们一起呢看节目、做股票，非常的轻松。当然也不要忘记要加入我们玉凯老师的这个 Line， 常常跟老师保持密切的互动哦。再一次祝福大家操作顺利，获利满满，非常谢谢玉凯老师。谢谢德瑜。